第5名，苏57。苏57是俄罗斯研制的第一款隐身战斗机，北约代号重型犯。作为俄罗斯航空工业的骄傲，苏57融合了苏霍伊设计局在气动布局上的传统优势和有限的隐身技术。苏57采用了独特的自适应翼身融合设计，配备2台 AL41F1 推力矢量发动机，单比机动性甚至比 F22 和歼10还略胜一筹。据称，苏57装备了 N0369 原相控阵雷达系统，包括机头主雷达和测试雷达，提供全方位探测能力。